这浪多大！今天这个沙滩上都有河豚。哎呀，水鞋里面又进水哦！哇，这个钳子怎么这么胖呀？哦呦，这个钳子也特别啊！你看，身上也不正常呀。哦呦，你看它这个大钳怎么这么肥的感觉啊？这里还长了一个疙瘩，它是怎么了？我以为这个不活的。哎呀，哎呦，我太不好意思了。你自己再找一个吧，我给它放了吧。这个螃蟹指定有点毛病啊！你看这个钳子都多大，这应该都是浪推上来的。这潮水都已经退完了，小河豚都给推上来了。哎呦，这个个头还真大啊！啊，这个河豚哦，发现了都是往沙里面躲呀，还得把个嘴巴露出来，要不吃沙呀。回头给它放水里吧，好多呢。今天这个浪大，你看吹上来，沙滩上捡了这么多这个河豚，都还活着，都走吧，也不能吃。现在我赶海都感觉像探宝一样。哎，这么大一个月亮贝，没怎么握进去啊！哇，这个月亮贝真白啊，比我手套都白。这个你的话再等等的话，海浪一冲就看不见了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特别大的那个称王的洞，前面它喷了这个水花，先喷水了啊！给它放点盐看看，放点盐看看它能不能出来。这个大的好像用盐是抓不着。能出来不？从来没用盐抓过这种大称王，看样是不行，还是自己挖洞，给它这个去路挖断呀。这个不是太好抓呀。哦呦呦，哦呦，出来了！哦，大鼻子一铁锹干碎。哎呀，这也不能怪我吧？这个大石头。这直接一铁锹给它搂断了，还活着，看见了吗？还动。哎呀，太不好意思了啊！这个石头现在掉了还活着呢。啊，你太悲催了，真可怜。直接这个盐可能有点反应它。行。哎呦，这是卧在这个地方多长时间了？我靠，这身上都长藤壶了是吧？这个应该很长时间了，在海里面，这个酒瓶都已经成了卧沙的酒瓶了。你看，这身上都长这个了，时间长了，一时半会的话都长不出来，最起码得个3、5年了。这都是吹出来的，有可能都是渔船丢下来，吹到这种沙滩上。